咸丰爷，我被你们一家老小欺负成这样，你倒是帮我说说话呀。咸丰要是敢说话，我连他一起打。红丽，以后没事就帮慈禧多活动活动筋骨。好的，爸爸。钱小四，你怎么搞的？生的后人一代不如一代。有眼，你怎么搞的？生的后人一代不如一代。明宁，你怎么搞的？生的后人一代不如一代。我爸爸还没进群呢。这小子搞什么飞机？赶紧拉进来。好的，爷爷。道光通过咸丰分享的二维码进入了群聊。爱新觉罗明宁，见过各位列祖列宗。孙子，你可算进来了。你的网用的是二 G 的吗？回爷爷话，我穷啊。穷？在我的字典里就没有穷这个字。乾隆爷，你要知道，富不过三代。胡说，慈禧还能吃上108道菜呢，这都隔多少代了？那可有鸡蛋啊？你猜。听说光绪每天要吃4个鸡蛋，真是家里有矿啊。鸡蛋从乾隆爷时期的10余两到我这涨价到了34两银子一个。我深夜时常在思考一个问题，下着蛋的鸡到底是吃什么长大的？什么？一个鸡蛋卖这么贵？我原本以为鸡蛋是个价格不菲的奢侈品，吃得起鸡蛋的人非富即贵，后来才知道御膳房上报的鸡蛋采购价纯属在忽悠我们家的钱。真是一群败家玩意儿啊。唉，我说我穷啊。虽说明宁你在位期间没有你爷爷的盛世，但是我留给你的应该还可以吧。爸爸，哎，爷爷给你留了和珅，你给我留了什么呀？道光帝不是穷，是抠。我怎么抠了啊？你抠门的原因我不知道，但是你抠门的势力可是彪炳史册的。哎妈，看来又有瓜吃了。溥仪，你继续。要知道，咱们皇家的内务开支是个大金窟，乾隆帝在位的时候，每年都把银子花得跟淌海水似的。嘿，低调低调，怪只怪家里太有钱。我退位后，北洋政府每年还给我400万两银元当退休金。一想到大清亡了，我就真的还想再活500年。不唱歌，你还是我的好爸爸。深呼吸，溥仪，你继续说。但道光帝硬是把每年宫廷开支缩减到了20万两。他是怎么做到的？清史稿记载说，道光一非三换不易。什么意思？就是道光一个月换一次衣服。我那叫节俭，我的龙袍上还有补丁呢。爸爸，说到您节俭，儿媳妇我就不得不说两句了。咱们大清朝兴过万寿节和千秋节，一个是皇帝过生日的节，一个是皇后过生日的节。你一上台，硬是把这两个节给取消了。道光15年，啊，皇后40岁生日，我没有摆宴席吗？哎妈，日子倒是记得非常清楚。这破天荒的一次生日宴能不记清楚吗？皇后过生日，她宴请群臣清一色的只吃北京打卤面。哎，这抠的有点惊世骇俗啊。我节俭总比儿媳妇你奢侈败家落得千古骂名好吧。可你省的钱也并没有用之于民啊。鸦片战争1亿，你就赔了英国2000万两银元，还割让领土赔给外国人。遗嘱，你还要老婆不要啊？不要。不要，我就给你送走。看这么说你老子啊。爸爸息怒，太爷爷会出手的。你们这些子孙又要我动手打女人？等一下，我还没说完。坦白讲，道光一朝就是大清走向末世的开端。这个我同意。有些人还非说是从我这儿开始走向没落的，我呸！我可是康乾盛世呀，能不能做到不造谣、不信谣、不传谣？那我就放心了。这么一说，也不是从我这儿开始的了。曾孙媳妇儿，看在你说这话的份上，今天就不打你了。节俭固然是美德，人们都能说说，真正能够做到的却很少。我在位时，虽天下太平，国家富裕，但仍躬行节俭，宫中费用非常节约，即明朝一日之用，足供我一月之需。妈呀，这么一说，隔壁老朱家比我还奢侈。
重点是我节俭，不要偏题。玄烨，好样的。谢谢爸爸。向我爸爸学习。嗯，在群里我虽不是最好的，但我凡事力求严谨平稳，中规中矩啊，在整理严政，通海运，平定张格尔叛乱，眼睛鸦片上还是一番明显作为的。但你的守城偏离了世界进步的航道，俨然成了此后逐渐被打开国门的重要原因。看来我就不应该进这个群。当初我也是这么想的。你就算了吧，你最大的好处就是命短，少受了不少罪。哎呦我的妈！更多搞笑视频关注虚度吧，记得双击奥利给。